Hello， 各位 Easy Bar 酒频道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Mr. Wu。在今天呢，想要跟各位观众朋友分享的是，很多消费者他常常问我的一个问题，就是苏格兰的单一麦芽威士忌上面的这个名称，是不是就代表着在苏格兰有这样的一个蒸馏厂？其实 90% 是对的，但是有没有例外呢？有的，像在我这个前面两瓶的威士忌，它就是例外哈。像以 Singleton 为例的话 ，Singleton 它在苏格兰并没有这样的一个蒸馏厂，它只是一个品牌而已。那它的蒸馏厂是来自于哪里呢？其实你注意看看酒标上面，它就有写到 Singleton of Grand Ole， 或者是 Singleton of Dubtown。这个 Grand Ole 跟 Dubtown 才是它蒸馏厂的名称。所以说 Singleton 它只是品牌名称， Grand Ole 或 Dubtown 才是它蒸馏厂的名字，这要跟大家分享的。而第二个部分呢，以这个 Devlin 为例的话，有没有 Devlin 这样的一个蒸馏厂？其实也是没有的。那其实 Devlin 它是来自于哪个蒸馏厂呢？它是来自于 Mazoch 蒸馏厂。跟各位分享一个小故事，当年百加德集团在买这个 Mazoch 蒸馏厂的时候，其实 Mazoch 蒸馏厂它是隶属于蒂亚吉欧集团，但当时蒂亚吉欧并没有把 Mazoch 这个名称卖给百加德，所以百加德逼不得已只能用 Devlin 这个品牌来作为 Mazoch 蒸馏厂的这个发行跟销售的名字。这个小故事可以跟大家分享，那下次你再看到这个单一麦芽威士忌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去回想，其实 90% 都是有苏格兰有这样的一个蒸馏厂，但其实有一些例外是没有的。你下次在喝威士忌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去想一下，思考一下，原来有这么多的一个小故事。我们 Easy Bar 酒频道，下次见。